我可以把渣男让给你哦。不听话的林颖被凌晨拉了出去。算了，跟我出来。凌晨阴沉着脸离开书房。这个妹妹真是越来越不懂事了，看来刚才的2巴掌还是没给她多少教训。薛柔看着顷刻间就出现火苗的两兄妹，眼中闪过冷笑。嘿，什么哥哥妹妹，又不是亲生的，一看就知道那个林颖打着什么算盘。韩剧在旁边看着关系混乱的林家，顿时有种大开眼界的感觉。小柔，你喜欢凌晨吗？薛柔蓦然被吓了一跳，猛地转过头，就看到窗边的雪雪正笑盈盈地看着她，阳光洒落在女孩的身上，晶莹的面庞仿若天使。姐姐，您怎么能这样说？谁都能看得出来，凌晨少爷喜欢的人是你。韩俊在一旁看着，不得不说，我家主子确实美，我问的是你的意思哦。薛雪眨了眨眼，我是姐姐，你是妹妹，你如果喜欢的话，我当然可以让给你。薛柔一惊，怎么可能？薛雪根本就不像外表那样天真纯洁，里面肯定有什么看不到的阴谋。姐姐你在说什么呢？我知道自己的身份，怎么敢高攀林家？啪的一声，薛雪慢悠悠地将手中书本合上，缓缓走进薛柔。小柔，我不想和你绕弯子了，现在是个好机会，你如果喜欢凌晨，作为姐姐的我会想办法成全你们，只要你不后悔。后悔？怎么可能？薛柔心中冷嗤，林家历史悠久，可以算得上贵门，现在不过是因为经济实力有些跟不上，所以看起来不如之前，但底蕴毕竟放在这里，说不定那里藏着的比薛家还要雄厚，入眼看到的都是堪称天价的名家古画，所以看出林家内在的富有，只要嫁入林家，至少后半生可以保证衣食无忧，这样的诱惑谁经得住呢？好戏要来歌。薛雪看着薛柔贪婪的表情，笑容微扬，看来小柔是同意了。当然，林少爷这么优秀，我怎么会不喜欢？薛雪含笑看向韩俊，韩俊拿出一个丝绒小囊递给薛柔，那里是催情药，这个东西放到咖啡中尝不出异样，不过催情效果很明显，入口即溶，这玩意可归这了，就算专门检查也查不出来。薛柔疑惑地看向薛雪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薛雪若无其事转身，又走到窗边继续看书。韩俊跟在薛雪身后念叨，喂，那东西可是进口的，很贵的，怎么也得报销吧，自己解决哦，我现在可是很穷的，你从主人手里把我赢回来，当然要包养我，乖，自己找有钱的贵夫人包养吧。呸呸，我可是有节操的。韩俊穷追不舍，浑然没了往日浪子模样。两个人的声音传入薛柔耳中，他看向掌心的东西瞳孔紧缩，该不该相信薛雪？理智告诉他，薛雪根本没必要害他。薛雪明显不喜欢凌晨，或许是将自己当成一个摆脱凌晨工具罢了。等到时候真的嫁入林家，说不定以后的身份比他还高，到时候再奚落他也不晚。门口传来异样的声音，薛柔一惊，猛地将东西藏在身后。凌晨进来后，目光看向薛雪，雪儿，我刚才已经好好教训过小颖，你应该不会生气吧？薛雪青葱般的指尖划过书页，今天我来做客，已经让林颖小姐受了好多委屈，真的没关系吗？凌晨当然摇头，小颖平日里太顽皮，受些教训也是应该的。薛柔微微眯起眼，心中的嫉恨早就烧成了一团火，加上体内某种异样的感觉，让她越发难受。她捏紧手中的袋子，从书房走了出去。让你也尝尝欲火焚身的滋味吧。看这么久，薛雪都还没有出来，外面的姬少等得不耐烦了，穿上衣服就说要去接人了。此时凌晨对薛柔并不上心，只盯着薛雪，雪儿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按理说药效应该快了，怎么薛雪一点反应也没有？薛雪放下书本，抵着额头微微摇头，被你这样一说，好像是有点难受。凌晨急忙扶住薛雪，旁边就有给客人准备的客卧，如果不舒服的话先休息一下吧。指尖还没碰到薛雪，薛雪却避开凌晨的手，不用了，我自己过去吧。凌晨眉间微皱，又很快松开，微笑道，小心一点，我担心你摔着。心想现在还装什么圣洁烈女，恐怕早就已经痒得不行了吧，待会在床上好好教训这个薛家千金。只是两人刚走到了门口，薛柔却忽然端着托盘进来，上面放着2杯咖啡。姐姐你怎么了？不太舒服吗？两人眼神交换，薛雪摇头，显得有点疲惫，是有点难受。刚好我出去帮你们准备了咖啡，不如喝点热的，说不定能舒服点。薛雪顺着他的指向拿起其中一杯咖啡。凌晨心中焦急，但偏偏也不好直接让薛柔离开，便也象征性的拿起一杯喝了口，但突然间仿佛有什么味道在吸引他，让他不由自主喝得更多。好热！凌晨放下咖啡杯，像被在火上反复炙烤的肉般，只觉全身上下都火烧火燎。看来凌晨同学也需要好好休息了。薛雪看着薛柔接住头晕目眩的凌晨，露出得意笑容。无论怎么样，还是要谢谢姐姐了。不用客气，房间就在旁边，以后真的进了林家，我一定会好好报答您的。薛柔话里有话，到时再好好报答你呢。现在先让你神气一阵，走，我们一起去围观不可描述之事。对于薛柔的感谢，
薛雪浑不在意，不用，只要你不后悔。薛柔冷笑着抱住凌晨，眼神轻蔑。后悔？怎么可能？此时凌晨已经神志不清，开始解开衬衫的扣子。薛柔口水吞咽，也压不下体内的躁动。房间的摄像头一闪一闪录下这一切。薛雪和韩俊待在书房，两人会心一笑。薛雪问：“你觉得他们配吗？”韩俊想到之前那两个人在书架前的眉来眼去，撇了撇嘴角，再相配不过了。他们相爱就是为民除害。韩俊话音一顿，旁边的房间已经传出剧烈又暧昧的喘息，只让人听得面红耳赤。韩俊看向薛雪，原本以为女孩面上会浮现不好意思的神情，薛雪却淡然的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。这样的淡定让韩俊都自愧不如，摇了摇头：“我都怀疑你是不是在深山修炼成精，故意幻化成女孩外表了，怎么能这么淡定？”薛雪和尚书面色淡淡，难道我听到他们的声音应该有什么反应吗？心如止水是因为曾经心如死灰，他还记得上一世自己在门口听到凌晨和薛柔暧昧的声音，那一天有多震惊，甚至萌生出从楼顶跳下去的想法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韩俊挑眉，就为了让这两个人滚床单。薛雪把书本放好，我还没有这么闲呢。若非林家的人想要对他下手，他也懒得搭理他们。既然在汤里做了手脚，那自然要让他们尝到苦果。走，我们去看戏。薛雪转头轻笑，清澈的眸子让他看起来像一个天使。心怀诡计的两婆媳。韩俊跟着薛雪来到客房门口，听着如此清晰的喘息声音，薛雪叹了口气。林家穷的连隔音都做不起了，真可怜。林颖被关在房中，越想越气，两个小贱人想方设法勾搭自己的哥哥。手机在桌上嗡嗡震动，林颖不耐烦的拿起，看到上面的备注后一震：“林丫头，事情怎么样了？”苍老的声音虽然从电话那端响起，但依旧让林颖不敢造次，干巴巴的回答着：“应该没问题，应该。”林家老太对这个答案并不满意，让你在监控器看着，怎么确定不了？那你去房间门口听听声音，给我个准信。是，奶奶。林颖应答着，那端已经挂断了电话。此刻在距离薛家别墅区不远的小路，林家的司机将车停在这里，林家老太和凌晨继母坐在车厢。凌晨继母小心翼翼地问：“妈，那边的事情怎么样了？”“应该差不多。”林家老太微微后靠，手中的佛珠不住转动，被磨得很是光滑。我们都看着那丫头将汤喝了下去，小颖确定将东西放进去了，应该不会出什么意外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凌晨继母喜形于色，笑得合不拢嘴。小陈办事我一向放心的，只要等薛家那丫头进门，薛家的财产不都是我们林家的了？林家老太沉思道：“只是我看薛家那个新收养的二小姐，也不是什么能闲得住的货色，而且颇有手段，或许可以让阿晨一并把她收下。”凌晨继母面上的笑容骤然僵住，这就不必了吧？那薛柔只是个外人，没什么利用价值，恋爱时娇媚可人，结了婚就变成母老虎。林家老太微微睁开眼，将凌晨继母的表情收归眼底，拇指捻动佛珠转得更快。我们阿晨独木难支，薛柔心眼不少，又明显喜欢阿晨，也是一个助力。等以后阿晨把林家撑起来，到时候再怎么对那两个丫头，还不是一句话的事。凌晨继母顿时勉强笑着，似乎被看穿了所有心思般。瞧您说呢？只要能对阿晨有帮助，我又怎么会反对呢？林家老太忽然拿起手机，看了看林颖发来的短信，橘子皮似的脸上浮现笑容。颖丫头发来信息，说在门口听到声音，应该是成了，开车去薛家吧。林家老太选择的时间很巧，周末薛景和云如都在，只是两个人虽然都在卧室，但却一言不发，浑似两个陌生人。云如看着财经报纸，想着周五例会上那些董事的嘴脸，越想越气。实体经济越来越差，公司业绩也一直下滑，那些领着工资的经理都是吃干饭的吗？听到声音盯着手机的薛父却头也不抬，他早就受够了这个强势的妻子，当初恋爱的时候还娇媚可人，没想到一结了婚就变成母老虎。但他的闷不作声，却换来云如越发烦躁的火气，忍不住走近几步骂道：“你是个死人不成？到底有没有听到我在说什么？”薛景抬头看了妻子一眼，又不得不安抚对方的情绪，免得没完没了在耳边抱怨：“是啊是啊，他们都是饭桶，公司全靠着你一个人运作。”云如冷哼：“谁说不是呢？我倒是还想清闲点，但谁让我嫁了个没用的老公，还要靠我养活。”